是什么东西在引着你往前走？我觉得还是就是一个热情吧，就是你喜爱的东西。那个时候就是一个点，刚好我就是问我自己，到底想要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？我想要成为一个有毅力的，能够说到做到的人。如果我都能做到，就想要告诉观众朋友，你也可以。